腾讯一线报道作者吴汉汉。今日王岳伦夜会美女事件继续发酵，一段王岳伦手搂女方腰部的视频在网络流传。中午时分，王岳伦在微博上回应，态度激烈，称自己从没做过一件对不起老婆的事情，最后更是警告道，造谣是要付出代价的。在王岳伦发声之后，北京兴全律师所也发表声明，称王岳伦已委托其调查取证，准备法律诉讼。律所声明8日，网络上曝出了几张王岳伦深夜会面黄衣女子的图片。王岳伦先是澄清称该女子是朋友女友，后有妻子李湘在微博上怒斥，朋友的朋友也不可以坐我的车，滚蛋。在当时公布的视频中，王岳伦被拍到与一名女子一前一后同上了一辆白色保姆车，随后来到附近的酒店，二人在酒店一同待了三个多小时。黄衣女子之后坐上保姆车离开，王岳伦则前往一家酒吧，视频迅速在网络流传，并被打上出轨标签。王岳伦立刻否认称瞎掰，所谓的神秘女子是他一个朋友的女友。李湘也迅速在自己微博中公布一段有人对他解释的聊天截图，情绪也非常激烈，还上我的车，脏包你，滚蛋。本小事情已经告一段落。9日上午拍摄视频的摄影师补充当时的情况称，王岳伦的手一直搂着女子的腰，直到有朋友来跟王岳伦拥抱告别，几张王岳伦手搂女方腰部的视频截图也开始在网络流传。没过多久，王岳伦在微博上发声表明态度，我这辈子最爱的人就是我老婆李湘，自从我们结婚以来，我从没做过一件对不起她的事情。王岳伦发声全文如下，我在这里郑重声明，我这辈子最爱的人就是我老婆李湘，自从我们结婚以来，我从没做过一件对不起她的事情。这两天有些无良媒体通过偷拍结尾歪曲事实，胡编乱造，散布谣言，不仅扰乱了公共秩序，也严重影响了我们家庭的和睦。我是一个爱交朋友的人，和朋友们一起吃喝是件很正常的事情，如果非要把正常的事情歪曲成不正常，那我只能警告你们，在中国这样的法治国家，造谣是要付出代价的。